的确与寻常女子不同。这次通州之行，若是换做别人，只怕早就会露出破绽。大人亦是如此。那日我本以为在劫难逃，只知蒙了冤枉，却不知该如何破局。幸好是大人当值，救了我一命。我们几番交集，好像都是因为案子，这也是一种缘分吧。姑娘表面瞧着不过是个十八九岁的女儿家，却无所畏惧，事事心有定数。 倒像是经历了许多。我出身江府，却是从小跟着婉娘在乡间长大的，本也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在婉娘走后，我才回到京城。许是上天垂怜，让我可以把曾经做错的、辜负的，尽全力去弥补、去挽回。旁人可以犯错，但我不能。知之越多。 那无忧无虑的日子，好像就离我越远了。所以，姑娘才想竭力帮助燕世子。想必燕世子定是姑娘回京之后极为重要的朋友。此番回京，朝中定会有所动荡。还有那位定妃公子，来得如此蹊跷，还不知要引发什么事呢。薛氏一族，德不配位，想着利禄荣华，却屡屡,屡因私废公。 薛定非此人虽不着调，但我瞧着也比那薛烨强上百倍。江姑娘觉得薛定非此人可靠？我说不准，不过谢少师觉得堪用之人，绝不会有错。嗯 好看吗？与姑娘十分相配。我不喜欢戴花，但本朝不是一向有状元簪花的传统吗？张大人从前时运不好，一身才华却未能科考。倘若再来一次，你一定也是御前簪花的少年郎。这一朵，不如赠予大人，权当你也科举了一遭。雪下很奇 水中留下痕迹现在就快被抹去扰乱了我的预期、啊、不过张大人这样清正之人想来也不会在乎什么御前重举的虚荣张某志不高向不远愿清白放知心得一隅 静观羽如是而已。这么简单，就没有什么别的念想吗？有，如今有了。万般万喜常自在，岁岁朝朝伴安宁。 江姑娘，你怎么了？可是身子哪不舒服、啊？我许是酒喝得多了，对不起啊，我先回去了。江姑娘。